70后说80后是垮掉的一代，80后说90后是烂掉的一代，90后说00后是脑残的一代。那么00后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群体呢？你真的了解他们吗？哎呦，电子这个啊，有啊，多吗？多啊！大家觉得我们班那些人都是小屁孩谈恋爱，因为现在的男生都没有特别成熟啊，你跟他谈什么好谈的呢？比起这种早恋啥的，我更喜欢打游戏。就是从初中到现在已经看透一切，这都是浮云，还是打游戏比较适合我。我觉得很正常，因为班主任也是比较开放那种，他是允许，然后就是只要不影响那种成绩有大幅度下滑都可以。我也是你们来一起。我爸是同意我，但是我妈不同意。我妈说会耽误学习。那你俩学习不耽误？你觉得耽误学习？没有啊，我觉得反而促进学习。玩游泳，我喜欢篮球，读书看报睡觉，画画，羽毛球，游泳，画画，打篮球之类的。他学校很忙的，就想着怎么样在期中考试考得好一点。运动吧，还有游戏，玩那个楚留香，玩那个第五人格，打英雄联盟，吃鸡啊。我不打，他只看书，他是看一个书爱上一个小哥哥。别说出来，如果因为打游戏成绩下降了，爸妈会说吗？不可能的，我是很稳的。给我们规定时间内玩，在学习的时候打游戏，他们就说你怎么又在打游戏了，还不好好学习。玩一会儿的话也是用手机干一些和学习有关的事情。差不多。我刷抖音。谁不刷呀？反正我们不关心时事，就关心自己喜欢的东西。那你们平时追星吗？不追，他追。你喜欢白敬亭？追。我觉得可能没有必要吧。再说，他可能就认为你只是他的粉丝，也并不会在意你是谁。但是他是明星啊。无论在哪一个年代，其实青春的模样都有着一样的外壳，不一样的是走过那段青春岁月后脑海中的记忆。刚刚有哪些事你觉得特别不能理解？就是天天在那里发心灵鸡汤。哎，对的。我爸妈超开明。他觉得每一个人会有不一样自己喜欢的东西吗？有些时候就是希望能快点长大，自己当大人，就不用天天父母的管教。不过父母管教也是对我们的好。